用俺姥商量。我和我姥负责串这个东西，串素菜。我妈在外面切肉。快点啊！这要不是什么事能弄完。好啊，我妈挺快呀，这肉都腌完了。啊，你里头的串都串好了呢，礼物啊。串完了。串完就腌半个点就好了。行。这腌一腌。来吧，开始串肉。继续干。给准备装箱，厨房。把鹅鸡鸭鹅圈里，我们就要走了。走吧。